雨晴，我从没想过，一个成天在天上飞的人和一个成天窝在手术室的人会有如此的交集。遇到你之前，我没想过这辈子会结婚。遇到你之后，我认定，这辈子非你不娶。30岁之后，我觉得单身没什么大不了的，一个人也可以很幸福。直到遇到你。 才发现，原来两个人的幸福更甜蜜。一个人当然能够过得很好，但是两个人好好的过才最好。所以，遇到你是我认为我这辈子最幸运的事情。段雨晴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这一辈子，我们相互依伴，永不分离。